不得不说一下，很多人排气没有检验，连要被罚钱的都不知道。你知道你的排气几月份要验吗？请拿出你的行照，请看一下这里，这是你的发照日期，这里是11月22号，所以你就是每年的11月要验排气。排气没有验，最高可以罚款3000块。如果还是不知道什么时候验排气，请加入这个 LINE 到环保局，里面就可以查询哦。机车健检找 Hanson， 我在万华等你来。